フェイちゃんが。は？我喜欢。你喜欢？嗯哼。我要定了。你要定了？嗯。不行。不是不行啊，学长。打从一开始你看到中坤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这个人形象肯定异于常人，所以对我有特殊情感也是在我意料中的事，但我早就心有所属了啦，所以不管你再怎么喜欢我，我都不能给啊。谁要你啊？我要的是你这间房间。你要我这间房间？